现在更换装链器的一个教程视频。首先里面我们放了3个配件，这是一个、2个、3个，然后还放了一个会用的螺丝。这个螺丝如果是好的，这个就可以不用，可以放的。就这3个东西。好，我们首先找到这个东西，把这个给它拧出来，把这个链条给它截掉。我们用这个销钉顶住这个链条的这个销钉。拧到差不多的位置就把它推出来，推出来之后这样把链条取出来，取出来之后我们找到这个6号内6角把手。这个取出来，我们更换上新的这个钢链器上去。这它有一个点，我们的这个点要顶住这个点。好，锁紧之后呢，我们找一个十字螺丝刀，这里，我们要把这个齿跟这个齿要调在同一平面线上，看吧，现在还差那么多。如果说这个齿在这外面，我们就往里面拧螺丝；如果说这个齿在这个以这个为中心点，这个在里面，我们就把这个螺丝给它松掉，这颗。然后呢，我们就上链条，它的2端我们首先先把这一端这边放掉，放这里，从这下面。从这里往上面穿，好，过来，然后我们就把链条给它接上。我们把这个链条给它接起来，接上链条之后，然后放进去，然后用手给它捏平，然后我们来扭这个。
把它松出来。然后我们接完之后，这样前后来摇一下，它就顺了。然后再把这个链条挂上去。好。我们在转的时候还是有点不太顺，然后我们就再校正一下，看，再往里面拧一点。